由150个人权团体组成的联盟反对中国拘禁维吾尔族穆斯林等侵犯人权行为，要求旅宿订房业者 Airbnb 取消赞助明年2月4日于北京举办的冬季奥运会。Airbnb 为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15大赞助商之一。人权团体在写给 Airbnb 执行长齐斯基的公开信中指出， Airbnb 试图带动中国观光发展，代价却是维吾尔人和西藏人在中国无法自由行动。公开信中表示， Airbnb 不应以牺牲维吾尔人和西藏人的人权为代价，鼓励支持并促进观光业蓬勃发展。人权团体正试图对国际奥运会赞助商施加压力，争取从外交上抵制北京冬奥。希望各界关注中国在东突厥散、香港和西藏大规模侵犯人权的行为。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国务院网站上发表声明，重申中国在东突厥散犯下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罪。布林肯在声明中表示，我们今天与英国、加拿大和欧盟团结起来，采取行动，表明我们持续的多边合作，加强尊重人权的坚定承诺。布林肯表示，今天作为展现美国持续透过多边合作促进人权、揭示侵犯人权的中共官员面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声明中表示，在国际社会出现越来越多的谴责声浪之时，中国继续在东突厥散犯下种族灭绝和反人类罪。澳大利亚和新西兰外交部长周二表示，有明显证据表明东突厥散存在侵犯人权的情况，并对美国等西方国家对中国官员实施制裁表示支持。欧洲外长佩恩和新西兰外长马哈他发表联合声明说，他们有关对于东突厥散维吾尔族和其他穆斯林少数族群的可信报道也感到关切。声明说，特别是有明显证据表明当地存在严重侵犯人权，包括限制宗教自由、大规模监控、大规模法外拘留，以及强迫劳动和包括绝育措施在内的强迫生育控制。美国、欧盟、英国与加拿大周一以维吾尔问题为由，对中国官员实施制裁。在欧盟因中国侵犯人权而对中国实施制裁后，北京也发动制裁反击。欧盟政治人物对此表示谴责。美国、欧盟、英国与加拿大周一以维吾尔人权问题为由，对中国官员实施制裁。中国迅速反击，宣布对欧盟采取惩罚性措施，制裁对象包括欧洲议员、外交官、机关和相关家属，并禁止他们所在的企业同中国进行往来。法国、德国和其他欧洲国家周二召见中国驻本国大使，以抗议北京就欧盟制裁中国官员实施的反制。另一方面，中国外交部周一连夜召见欧盟驻华代表团团长玉白，代表中国政府就欧盟外长会作出单边对华制裁决定，向欧方提出严正抗议和强烈谴责，并通报中方有关反制措施。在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到访的第二天，中俄两国外长签署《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俄罗斯联邦外交部长关于当前全球治理若干问题的联合声明及有关双边合作文件。王毅和拉夫罗夫周一在中国南宁举行了会谈。王毅和拉夫罗夫在周二举行的记者招待会，拉夫罗夫表示，西方的制裁拉近了俄罗斯与中国的关系。他谴责西方把自己的规则强加在所有国家之上。王毅强硬回应了欧盟、英国、美国对参与强迫东突厥散维吾尔穆斯林的中国官员采取的制裁措施。他指出，正在举行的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会议上，80多个国家以共同或单独发言形式声援和支持中国在东突厥散问题上的正当立场。土耳其外交部宣布，中国外交部长兼国务委员王毅将对土耳其进行正式访问。
声明说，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将于2021年3月24日至26日访问我国。声明说，除双边关系外，本次会议还将讨论当前的区域和国际问题。预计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将接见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同时，土耳其的维吾尔组织正准备于3月25日举行大规模的反华抗议活动和新闻发布会。